而去的刘师姐，我想过来哦，各位大师兄、药皇师兄，还有我们的亲友团，感恩大家来。成为慈济之工已经20年的素雅师姐啊，伊讲吼实在是真感恩啦，尤其是哦，伊会当啊靠真侪人入来做主者，唔管是哦洗便所、切涂骹、煮饭、切菜、洗碗碟、做环保啊，他就是有办法让人人欢喜甘愿，而且抢得住。除了有办法之外，他说当然要感恩上人，还有要感恩他家的师兄，默默的支持他，快快乐乐出门的做志工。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看看素雅师姐如何快乐做志工，当委员而家里的人不委屈的故事，一起来欣赏。来，各位师姐好，我们的那个总窗口林淑珍师姐哈已经到了，安娜她现在来帮我们分配工作。淑珍师姐呢，安娜供认的安娜走安娜了哈，感恩师姐。师姐那现在就是说，这个户外的哈，你们就负责那边货柜的厕所，还有那种点心，工作人员点心，我这样，我窗口在找素雅，素雅改天方便上多一点，你们政府就上。2011年的元旦，在台北慈济官渡园区，慈济人忙碌地准备岁末祝福的大小事情，志工刘素雅和她的生活组团队也在其中忙碌着。那可能我们等一下要到二楼去问看看，说有几个，然后像两个嘛，哎，没有，我们现在就是因为我们做生活组了哈，所以大家可能来捧场啊，是想要什么新的环境了解一下。自从讲求落实社区，刘素雅发现乡基组和生活组是最能带动社区民众走入慈济大门，也因此从2008年开始，她就带领着团队四处主动地参与慈济的大型活动，除了是勇于承担、用心精进，其中更不乏有许多人力培植的考量在内。那因为我们的净食堂快好了嘛，好，那我们想说我们的市场是全北区最大8000多坪的建坪哈，以后一定也是会办很多的大型的营队。那这些大型的营队，我们因为生活组其实咩咩嘎嘎的代志就侪啦，哦，很繁琐，那一定要跟人家学习。啊，无咱即卖吼去甲遐椅啊吼，小甲摆好，小甲摆好椅子吼，哎呀，你们去把椅子吼稍微排好这样子，好，那边的椅子啊，现在只有剩下两个菜就好了。啊，那个我来跟那个金主师姐，我等嘞。我们这几个团队都是一起到那个板桥，一起到花莲的团队这样子啊，我都很感恩他们，就是。说只要我们有外面有接大型的团队，印度企都排除万难就一起出去，好啊，所以他们现在也都很有经验了啦。因为要走路啊，因为我们每天都要走，走很久，走很长的时间，所以哈，就给我们备这个，然后我们放在这里面了，因为这软软嘛，脚底比较不会痛。感恩啦，感恩啦，哥一种开心呢，拢个管传点心的，拢完美腰着。你去看那边有没有需要？这个是上人的。来，不然咱来去搬，来去搬刀啊！哎，加50几点。好不好？我有跟那个谁讲，那个美嘉会过去。来，欢迎，来，请进。师姐你好忙哦。就是打杂，就是这样子啦。这叫打杂，对啊。所以一般都是桌椅、课桌椅排好，请学员来上课。为什么要学员呢？我们是希望说大家都让大家有参与的感觉啦，啊，都是因为其实我们也是希望说素食班是一个慈济的接引的门，好啊，让他们知道慈济在做什么这样子。每个星期六下午，透过举办素食料理班，70几位社区学员走入慈济中和联络处，大家围着圆桌，宛如办茶会一般，轻松学习素食料理。虽然是课程召集人，但是刘素雅懂得缩小自己，整个课程进行中随时补位，帮忙排除许多小杂物，让大家在欢喜中收获满满。
我看到那个飞天啊，后来也听说飞天哈，它其实就是天上的那个有一点像天使这样子了哈。那我就在想说，哎，委员啊，应该像那个天使一样拿着一个仙女棒这样子啊，去敲醒每一个人的心灵这样子哈，那点亮人家的心这样子啊，那就这个就是慈济人应该做的这样子啊。最后一堂，安娜带动志工团队，刘素雅自有她的方法，观察每个人所长，让大家都有发挥的空间，从中找到成就感，自然而然就喜欢来到慈济这个大团体。就宛如她手中真的握了一根仙女棒，四处点醒大家美善的心灵。素雅师姐就像一位不会飞的天使，但是拿着仙女棒啊，叮咚叮咚，把人家的心灯点亮了啊！这是你从小的愿望吗？还是进来慈济的愿望？应该进来慈济的愿望。啊，你细汉的时候，我的志愿你拢写啥？写我的志愿啊。你也可以喂，做护士啦，做车匠啊，还是要做啥啦？现在都是会讲说我要当老师。以前哦。对。后来这个愿望没实现呢。对，没有实现。慈济里面仿佛也是一位大传师啊，不情之师呢。对啊，后来我在大爱妈妈里面也是实现了愿望啦。哦，大爱妈妈啦，对啊，大爱妈妈大概了解了，就是到咱国校啊，校园里面去讲故事给孩子听啊，分享近思语啊。今天带了一沓。其他孩子写给我的，其他孩子写给你的卡片，对对，我只选其中一张给大家看，大家都知道说这个大爱妈妈到底为人如何了哈。这个那位了，我想应该是低年级，要不然中年级。对，三年级。三年级。大爱妈妈说，上面写什么呢？跟大家分享啊，美丽的脸蛋，甜美的笑容，还有一个就是诚心的教导。你懂不呢？这完全就在说你了嘛。对啊，我觉得我就是对孩子就是很真心的爱他们这样子啊，把怎么样？把那个讲的故事哈，在讲故事里面哈，那我就会延伸到我的生活经验这样子哈。现在的孩子其实对乡下他们都不是那么清楚，所以我就会延伸到我小时候啊哈，是怎么样去田里做事啊，怎么样去爬山啊，山那他就会听得津津有味这样。那跟慈济因缘，听说是有一回暑假带小孩子要回花莲哦，对，在火车上看到了慈济人哦，是，啊，你是被他们。什么东西吸引了我？第一个，我就是因为慈济的旗袍就是很特殊嘛，哈。那我就看我们那个一整车的人，几乎都就是我们的师兄师姐这样子哈。那时候师姐比较多，她穿着旗袍，我就很好奇，就过去问师姐说，问他们说，你们穿这个制服哈，是什么样的团体？哈，啊，刚好很巧，就是我的资深师姐是林宝款师姐哈，她刚好住在永和啊，就是很近呐，哈。那我就跟他讲说，他告诉我哈，慈济哈在做四大志业，就慈善、医疗、教育、人文啊，是在怎么样的做？那我就觉得很感动，觉得说哇，那我们的那个师父啊，他的愿很大，而且就是很深入那个人间这样民间这样子。哦，那我就跟师姐说。那师姐你就来跟我收功德吧。哎呦，啊，这样子我就跟就走进慈济啊。那时候他就拿了一些月刊什么给我看，那我看了就越觉得很感动。那我就跟着师姐哈，就会那个跟着就把师姐的那个黑沙鸡喂给我金盘啊，然后阿斗伊拉就。我要讲，要去访视啊，那我就跟着去哈。那要去那个开茶会，那时候早期都比较多的家庭茶会啊，开茶会就去参加茶会啊，有什么活动就尽量参加。所以只要原生不怕原来的吃啊，既然走进来了，你都不也该扔掉的啦。对，哦，抢的事情要做了啦。对。呵，我请他问你一个亲友团啊，那个素云师姐啊，请教一下，度假工这个相机啦哈，生活是。大家比较容易上手了。问题是我在家里都做了好几年了，我做也先啊，我你把你做这做这，他怎么让人家做得欢喜呢？有啊，素雅师姐她事先哈，她就会跟她带着我们，真的都是带着我们的心。一个人先做，你看。对，她会告诉我们说，那这咱都是安怎做哈，然后事先真的就像素雅师姐所讲的，你那个抹布啦、拖把啦、扫把，她都跟你分配得好好的，然后她还会你在做的时候，她还会来关心你说。
哦，你不要做得太累哦，然后我们就是很努力的，真的就是跟得很紧啊，跟素雅师姐真的我们是跟得很紧，我们都担心说，现在你老婆变死就去做哈，后加伊老婆佫叫人，真正咱都救袂着伊的三弟妹啊咧。安呢？对，真的让我们自己都跟着真的很欢喜。了解。所以他自己本身他也带了非常多的小鸡出来。所以今天不做，明天后悔啦。对对对。过来，那是慧娟师姐啊。哇，听说素雅师姐她只要有活动是全程参与，而且中途还会去关心香积菩萨。对，结果杨老公，对她就是啊，她的陪伴跟关怀都会让人家觉得很温馨哈、嗯。就是诶，譬如说我们在外面有办这个健康的筛选哈，这个健康的讲座等等哈。是。然后呢，他就会跟着团队，把它布置好了以后呢，他就心念着啊，我们的香积还在联络处，还在准备今天的便当，他就会赶回联络处，再去关怀香积团队，然后他会从头陪伴到最后，是那给他们啊这个感恩，给他们加油，让大家都会从头到尾都感觉很温馨，所以这个爱就在师兄师姐的这个当中蔓延扩大，了解了解。所以说你不是说出去办活动，你可能有机会然后当个代表讲讲话，你还会趁大家进行得很顺利的时候跑回联络处看看这些劳苦功高为大家准备餐点的这些人。对啊，真的，其实我觉得其实都要很感恩啊，其实他们大家在外面活动嘛，让他们在家里煮饭给我们用嘛，那我对啊，所以我真的也很感恩我们这些团队这样子啦，嘿，大家都很如果分配到的工作都很尽心尽力的在做。难怪上人常说，人有二十难，不说感恩真困难啊，也要感恩你们家师兄啊，在外面带领一群人啊做这个生活组香积组，但是他们家的生活组香积组是谁做的？生活组师兄说他做，而师姐们啊，而师姐啊，每天一定会提早回家要做一件事情，什么事呢？看完影片之后再来聊。两班又并两好，对，我们都是孝亲班跟什么班？长亲班，什么班？长亲班。七天哦，我要看看你们一个人到底画几张。等一下观看了就知道答案了。每个礼拜三在慈济大学台北社会教育推广中心的朴实艺术课，总会看到刘素雅满心期待的笑脸，因为这是她心灵充电的时间。哇，一朵花，一朵莲花，这个不是荷花，应该是莲花，另外一个莲花。那颜色上哦，因为我本来这里画黄色哈，那它就会变成说这个花就凸显不出来这样子。那后来我就再给它画这个颜色上去，那我就想到说，其实这个叫做界哈，那个就是一个很好的标准在那。那我们你是这个地方哈，这个这朵花其实哈，大家讲界定位哈。有一次到那个松山联络处参加我们的那个岛屿路的那个导览哈，在那边看到有一位师姐，她就拿了一幅画哈，那个画的上面哈有一只手就拿了一个圆的扇呐哈，扇子里面就写了几个字，她就说，一人一扇哈，远离灾难哈，那宝握善缘哈，福果连连。那扇子里面她就画了很多的葡萄，这样子叫福果连连。那我看了以后就觉得很感动，说，怎么可以用这样意象可以把它画出那个静思仪呀哈。从此刘素雅爱上了并且一脚踏进朴实艺术的世界中，透过画作转移了凡尘中许多喧嚣的事物，也找到心灵沉淀后的成长与滋润力量。你们人看这个这样无声，其实这张是很用心的配色。好了，我们先颁这个素雅师姐的结业证书哈，大家跟她恭喜来。素雅师姐，我祝福你哈，人家问你说你是学历是哪里毕业的，你以后可以讲我是慈济大学，底下不要再讲。他现在来学朴实艺术，其实是跟我四年了。这堂课最重要的方式在表达，从画中去借画。练心，
用什么练习呢？就用上人的话。那我想四雅师姐是我们师尊的委员，她是我们上人的好弟子，她来一听就相应。师姐，这是你第几本的作品？我第四本吧，第四本。我觉得我在画画的时候，我觉得心很沉定嘛，哦，那因为有时候觉得慈济在忙的时候也是很动，哦，啊很动，其实是需要有一些定、有一些静的东西来调和这样子啊，哦，那我觉得从画画之中，我可以得到这样的调和，这样，我们如果能够比较专心哈，就是从画中自己把自己沉淀了以后，那我觉得我就更有力量再往前走啊。身为慈济资深委员，刘素雅每天都有忙不完的职工事，但即便再忙，她每天总有一样坚持，就是一定要回家煮晚餐。我的功能就剩下煮饭啦，煮饭那个，因为之前就做慈济很忙嘛，那个是。师兄啊还有小孩都看我很忙，就一样一样给我接过去了，所以但是这一样主菜我要顾好了。你会不会有时候觉得说妈妈实际做太多了，然后家里有时候没有顾到？这样还好，不会啊。怎么讲，他的才华比我好，所以他做起来就有冲劲，所以我说那你就出去外面做活动，那我来做那个生活组。所以现在家里生活组是我完全负责。好，来，在家人全心支持下，刘素雅能够无后顾之忧地继续在志工路上精进，加上利用蒲石艺术借着画作来练心，以及从正言法师的法语中获得心灵滋长的力量，更让她在慈济道路上幸福丰收，法喜满满。曾经有人开玩笑说啊，灯塔之下最黑暗了，因为很多师兄姐啊拼命去外面做，得到许多的掌声啊，但是在外面当委员，家里也好委屈啊，哈，但是师兄很伟大，因为他让师姐毫无后顾之忧。你要开玩笑说家里的生活组，然后你搞你的单呐？没有，他因为他经常做生活组，所以我就想到生活组。他真的是你的好帮手呢。对，真的我要很感恩师兄了。他真的是那个很护持我，而且我你看我差不多20年来他其实从来没有一次跟我说你不能出去，你不要去这样子，他几乎都是鼓励我啊。那我有时候那个要，因为那时候承担和气的时候常常要开会嘛，那开会都有时就是要赶在7:30以前到啊，所以我就大概就是弄给大家吃了以后，那后续的动作就由他帮忙这样子啊，洗碗筷啊这些他就会帮忙这样子。所以昂莫爱港心，而且要分工合作。是啊，你其实做主持这无闲，好加在孙仔给你成就啊，你嘛，那想要这无闲，搁参加这个蒲石艺术哈。那蒲石艺术就是一个，就是也是一个因缘呐哈。那我那个参加了以后，我觉得说，因为慈济人很忙哈，其实是要有一些沉淀的时候。沉淀的时候，对嘿。那画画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沉淀，然后。那因为对，因为画画当中你可以在那个颜色的调配啊，或是构图上用了很多的心思在里面啊，也会要很沉定才有办法画出一幅画来。那我觉得我就是把蒲石艺术当作我的那个调和身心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充电的地方。对对对。所以啊，你唔通是讲我被做的，当主现在天堂嘛，主出下面名堂来。这是师姐今天带来四本画册里面，她回想起来第一幅的作品，2005年10月11号，我想英文哦。2004年。2004年，对不起，对，我以为是94年。2004年10月11号画的，刚好前一天是。国庆日嘛，放烟火哦，他还对流行哦，苏亚苏亚苏亚哈，阿哥来一半哦，伊刚刚讲爱跟大家介绍，做慈济做了20年啊，有感而发，画了这一幅叫做慈济树啊，对，来介绍这一幅下面放代表意义啊，对，这一幅画就是因为慈济的四法四门就是核心就是代表根嘛，哦，和气就是枝干嘛。
枝干，那户外就是这个枝芽，啊，协力就是那个叶子嘛，哈，那我们其实就是说，其实我也很期待说，我们那个按，那为什么我那边画黑色哈？黑色就是说，其实慈济人应该在那个阴暗的地方哈发光，不用这样，嘿，对对对，那带着哈所有的那个慈济人哈，就是带着这些会员哈，啊，慈济人迎向那个蓝天哈，窗外的蓝天，原来个。有含义也啊哈，树根、树枝、树还有树叶哈，灰黑变成蓝天白云，对对，所以你看，人生只要有大目标啊，千金万担都能挑啦。如果没有大目标啊，一根稻草都让你折弯腰。这一路来，师兄听说是你的这个忠实的陪伴者，也是你的军师啊哈。当然有时候忠言逆耳啦哈，你点来给一寡无同的思考方向呀。啊，对。我们在有时候我们睡觉了，或者在就是说以前我们都会讲一些就是家里的话了。是啊，我们现在要睡觉，我都他都讲一些啊，今天上人啊要开示什么东西啊，是那现在要有什么办什么活动啊，等等等。嗯，那我们变成说，以前在讲那个人家讲的枕边细语，是那现在我们是。啊，枕边华语，啊，这讲到最后就充满了华西，就很容易入睡。嗯嗯，你觉得他最大的改变在哪里？进来慈济这二十年来，以前哈，只 focus 在一个我们那个家几个小孩，哇，就后来我发觉他说，他现在的那个都是往外去照顾别人，视野更宽阔，对对的，视野更宽阔了，而且他服务的是很多他。不认识或者是他认识的人，他都非常非常热心，而且无所求的去付出。我是觉得这个改变是非常不容易，而且是在不知不觉中。我是觉得说，我真的是很钦佩他，所以我一直护持他的意思就是说，他我觉得他的做了各种事情都让我非常怎么讲，非常感佩的事情。对，懂。所以小大爱啊，需要。小爱来累积的，张师兄，这个最后我给你小小的建议了，沾光还不如自己发光啊！我邀请你啊，当这一几百，你谈过跟他做夜间部同学啊，你们做实际的菩萨道理啊，好不好？因为我是怕说我出来的时候，会影响。我要猛射。好了，我不要逼你了。总归一句啊，真的是个可爱的家庭了哈。阿玛希凡公啊，师兄永远记得那一场大火，他们家受了损伤损害之后，有慈济人，有常住师傅来关怀，那样的感恩心永远放在心里。对对，那我现在还是非常感恩。嗯，对。好，十几季拜求头啦，临抓最输关头，伊感恩上人送走诸人世界，世界嘛感恩你安尼扶持伊啦，吼，啊，真正是希望讲阿莫讲心嘛，当者来做主者，要不然我们大家一起用掌声来祝福啦，吼，张师兄加油！感恩，感恩，感恩，感恩。